要倒车，请到外侧路线行车。要倒车，要倒飞车失去控制，冲撞电线杆，冲破护栏，一头栽进排水沟。大哥，来先倒点酒退，好不好？没，大哥啦，你一直倒点酒退啦。躺在担架上的驾驶躲不过，酒测值0.92，严重超标。酒驾肇事，车子被水沟夹扁，成了破铜烂铁。驾驶头、脸和身体多处挫伤，还要等着被移送法办。各位警广粉丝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警广值日新署命苏米恩。喝了酒就不要开车，请亲友接送，或是坐计程车，或是指定驾驶，快乐出门，平安回家。警广关心您。